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到梅猪哥，我是苗台努塔。那我们今天继续来玩 Light 2哦。那我们上一集的地方呢，已经跟 Lucas 还有那个 Sophina 已经讲过一些事情，看看这个事件到底有什么头绪之类的。可是好像似乎没有很有帮助的消息呢。那现在就是成用 Hell 去跟其他路人探查一下消息之类的，而且紧急队好像也要来了，不知道再又有什么奇怪的事情。那我们现在看一下一笔讲。哦，睡着了，摸摸摸。好，我们下去咯，我们再看看有没有其他的消息。我们每一间每一间的探查，这边没有人，第二间这边也没有，第三间也没有。好 ，OK， 我们这边好像都是住一晚就不住的人，好快哦。那我们到另外一边去，我们来看一下第一间，第一间哦，这是那个 Lucas， 我们来问一下好了，看看有没有想起东西。因为记忆有部分被挖空了。总觉得稍微有种镇定不下来的感觉啊，妈，虽然说没有被女孩子掐住脖子的记忆也好，明明其他还有很多记忆被消除的人们呢、啊，那些会不会也是被突然消除的呢？啊，卢克斯感觉都在讲一些很奇怪的东西，不知道是不是会影响到剧情。好，我们这边都没有东西，所以他都很喜欢品酒了。好吧，进不去。第二间，第二间是，我突然忘记这个女生叫什么名字，叫做什么呢？好吧，有点忘记了，好吧，没关系，我们问一下好了。好像有什么事情变得很严重了呢？我想请教一下关于那一件事，你是否知道些什么呢？哎，你是被谁委托来问的呢？是的，主人说，洛克斯先生，这样下去会很糟糕。因为今天设施也休息，所以就让我来帮忙。啊，原来如此啊！才刚来就被卷进这个事件里，真是对不起啊。但是我现在有不得不去处理的事情，你可以等一下再来吗？好的，非常抱歉打扰你的工作了。啊，感觉这女生很神奇，不知道是谁，而且我真的忘记她的名字，还是是可能不常来跟她聊天，所以不太清楚。OK， 好，我们到下一间去。再是主人跟 Will 吧。好， Will 在休息了，睡着了呢。怎么了吗？今天设施也不开放，你们可以到市区买点东西哦。不，我没关系的。比起那个，你知道关于 Lucas 先生的事吗？啊，关于 Lucas 吗？那个男人花心的恶劣程度，你是否已经大致上了解了呢？从以前开始，像那样卷出的纠纷，而差点被刺伤的事件数也数不清啊！真是定时家的啊，失礼了，这是滑稽的故事对吧？他明明就已经有交往的女友咯。那位和他交往的女性，也就是我们工作人员奥利维亚是不是？奥利维亚 ，OK。那位身穿着红色礼服的蛇女，哦，是那位大胸部的人啊。请问杜克先生和欧利尼亚的关系相处的好吗？妈，他的嫉妒心很重，虽然只是看到其他，他和其他女性处的就有点不愉快呢。不过杜克斯也渐渐的在他的视线范围内也不和其他女性往来就是了。在我印象中，两人好像也没有特别起多大的争执，是吗？非常谢谢你的帮忙呢。如果能解决的话就好咯。说也是呢，我会尽我所能来协助的。很抱歉，突然把你卷进来了。如果有什么事的话，尽管说。好的。啊，与奥利维亚的恋人关系吗？虽然关于这件事已经感觉有点眉目了。还是不清楚的事情，就问他本人看看好了。好哦，我觉得，可能这个事件真的影响很大，应该就真的是奥利维亚他的东西，而且他们就坐在隔壁而已啊，这两个。好，我们再问一次他好了。好，我们再问一次。什么事吗？不好意思，想稍微请教一些事情啊。现在的话可以哦，如果是我知道的事的话。那个，我听说你跟陆克先生正在交往，这真的吗？哎，那种事你也听说了？没错，从几年开始我就跟他交往了。陆克先生是个相当花心的人呢、啊。
妈，是啊，但是我并不打算过于责骂他呢，因为那部分也是他人格的特质之一。昨晚深夜时分，请问你有做什么事吗？没有，我做完工作的善后处理就马上入睡了。我想应该是那样的，大家最近都说失去了部分的记忆，我也很不安呢。最近常发生这种事吗？对啊，尤其最近发生很多关于失去的事情呢。连有些客人也说他们失去了记忆。从什么时候开始的呢？差不多是从那个男孩子来到这里的时候开始的，这种事情渐渐的频繁了起来。从那时候，客人忘记了讨厌的事情，说不定反而增加了来客量呢。原来如此吗？有其他想问的事吗？没有咯，现在这样就可以了。是吗？如果还有想问的事，随时都可以来问哦。好的。好啊，所以自从那个男孩子是指 Will 吗？ Will 来之后就会影响到这些东西。好，总觉得事情变得复杂起来了呢。如果调查途中我的记忆也被全部拿走，是最糟糕的。可恶，这次事情变得麻烦事了呢。早上了。爸爸不见了，去找他吗？我们换成那个伊菲娜的视角了。我们现在存个档，为什么这边没有 BGM 呢？感觉有点可怕。我们再看一下这边有没有东西，没有。好，我们出去吧。队长先生，哎呀，一段时间不见了呢，小姐。那是紧急队队长对不对？变了耶，不一样了。他是不是之前没有戴眼罩啊？这一次有戴眼罩了。队长先生在这里就表示有人死掉了吗？不，这次是另有物质呢。药物，物质是什么？药物。因为我们听说这有龙哦。为了确认其他人也和我同行了呢。是吗？你们太忙了，不能跟我聊天。事情结束的话，我再陪你聊哦。太棒了！这里的主人暂时借了一间房间给我们，就在你出来的房间的隔壁。啊，对了 ，Brett 现在也在房间，说不定能稍微陪你玩哦。你不带着 Brett 先生一起去吗？稍微有一些问题啊。可是这次因为没有凶恶的杀人犯，所以可以让他随时待命了。这样，那么我先失陪咯。他说没有人死翘翘的话，那代表爸爸也很安全呢。那么来玩吧。怎么要去找 Brett 的地方，我们存第十一个。所以紧急队他们也来了呢。哦，来了 Brett。Brett 的头发变长了呢。是你啊，好久不见啦，早安。我们来聊天吧。因为队长先生现在有点忙，我想找 Brett 先生聊天。好啊，这里能做的工作我也都全部结束了呢。为什么你现在要跟队长先生分开行动呢？你现在也不是自己一个人行动不是吗？我不知道爸爸在哪里，但是他没死就好了。那个被叫做主人的人好像拿着鞭子对吧？如果战斗的话，虽然可以一起把他切得支离破碎，但在其他的状态下，我到现在还是很害怕那个东西呢。你曾经被鞭子欺负过吗？或多或少呢。我也是，怕他弹我额头欺负我，我讨厌被弹额头，好可怕哦。那家伙做这种事吗？真过分啊。不过啊，总有一天我要比他儿童更强，我要打倒他。布莱先生总有一天要打倒鞭子哦。说的也是呢，原来如此，我也必须要更加努力了呢。可是布莱先生已经很强了，好像有什么从模模糊糊的东西中冒出来的感觉。有点难让你明白，这就跟我翅膀和脚是一样的东西。对了，
我也能自由地显现出来了哦。Can？哦。已经知道力量吗的使用方法了，真快呢。嗯，但是一直露出来马上就累了呢。不然先生不会累吗？你一直显示着呢。我从以前就这么做了，一直显示着的话就能让我马上反击敌人了。因为我能掌控完全力量。诶，我刚看错是不是？因为我能完全掌控力量，掌控完全力量。好像有点中了，所以才能这样做。力量还不稳定就持续显现出来的话是非常危险的状态呢。啊，是这样吗？嗯，是啊，有可能会暴走哦。与那个被称为主人的孩子一起的男孩子或许有点危险呢。那一只是龙对吧？可是他没有翅膀呢，说不定他还无法控制力量，导致变得只有出现脚的状态呢。还是说他还是在无意识中使用着力量吗？嗯，虽然还不能完全的确定，不过我想那孩子应该是龙哦。我去的时候他在睡觉，所以没有跟他对到话呢。嗯，都是一个搞不懂的事呢，真是的，像大便一样。嗯，那些话你在哪里学到的啊？嗯，爸爸有时候搞不懂的时候呢，常常这样用呢。啊。看来还是有必要把那个家伙四分五裂一次试试看呢。嗯，哦，我们警戒队队长回来了，你辛苦了，队长。嗯，队长先生，涉事主人坚决的主张着那个少年是人类哦。少年还没有醒来，所以我暂时先撤退了。嗯，是吗？已经不忙了吗？是啊。在那个少年醒来之前是不忙的吧？嘿，还有很多想知道的事要问看队长先生吗？嗯，我觉得还是要问，既然都已经到这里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就上来问啊，洗衣存档。那我们来问一下我们警戒队队长，如果没有跟那名少年对话的话，这进展就无法继续下去了吧？嗯，好，我们继续来聊天好了。现在可以聊天吗？好啊，没问题哦。嗯，要问什么呢？对了，队长，你们几岁了呢？几岁嘛，算很模糊。我的确是活了100年左右了呢。不是活了10年吧？啊，是第17年了。那么龙的外表不会随着年纪的改变呢？是啊，有些龙3岁时就跟 Brett 一样大只呢。爸爸现在几岁了呢？嗯，跟我第一次见面的时候看起来才7、8岁，他现在大概20岁左右了吧。好，所以他小时候就跟锦旗队队长有认识到了，而且还蛮久的呢，已经13年了呢，有点久了。嗯，你那么早就遇见他了？是啊。诶，这个是 Leo 对不对？ Hell，就是他的爸爸。现在我还是不知道 Leo 他的本名是什么名字呢。哦，一直称出名字，他现在叫 Hale， 我一直叫他 Leo。 好，我继续念哦。他在某一个贫民区跟他差不多年纪的小孩们组成了一个集团，他在里面是老大般的存在，每天重复做着窃盗等等的事呢。嗯，他有朋友吗？哎，他们大部分都会集体行动，但有时候他也会单独行动哦。但是数年后，我们因为别的案件造访那个小镇的时候，那些孩子们都消失了呢，并且在数年后发现只剩他一个人了。嗯，他的朋友呢？有在另一个很远的小镇发现那集团里的几个人，但其中一个是没有见过小孩。他在那个集团里看起来应该是坠落了吧。说不定在集团分裂的时候死掉了。嗯，是吗？爸爸的朋友死掉了。较弱的那一方总是会被强者吃掉，这是没办法的事啊。嗯，那么我也要变得更强，要变得比爸还要强，反过来保护他。
很好的决心了，我会你加油的哦。话说爸爸他去哪里了呢？不久之前我在他我看到他在一楼的走廊呢。是吗？谢谢你哦。来匆匆忙忙的话会跌倒哦。没事的。好哦，我们再来就是要去找那个 Hell， 那我们存第十一个，一样存第十一个。所以我们知道了一些 Hell 他以前的事情，所以他以前是跟着一堆小朋友一起。哦，这是谁啊？吓死我了！好，我们直接跟那个 Hell 聊天。什么？我本来想去叫你起床的，你已经起床了吗？我不是有之前就起床了，我刚刚也跟队长他们聊过天喽。啊，对了。为什么那些家伙会来呢？明明自己就没有死人啊。他们说有事情要找龙孩子。他们是从哪里得到这样的情报啊？有不错的情报物在的话，希望也至少给我认识人士吧。要去问看吗？算了吧，不用了，我会自己去调查的。首先是那个叫做 Wilman 嘛，是念 Wilman 的小孩，跟他说说话好了。他醒过来了吗？我刚才听到他房间里有说话的声音。走吧。好，所以我们今天这一集就是玩到这里咯，探查了蛮多蛮多的事情，而且警察队他们也过来了，然后也知道一些 Hale 他好像有小时候的事情。那再来呢，我们就是要去问Will 一些，看看他有知不知道一些事情。而且我现在觉得梦境被吃掉啊，感觉是 Will 做成的感觉，因为他前面我们在第一集的地方有讲到，就是好像有会吃梦的牙嘛，对不对？那我猜呢，应该就是 Will 的部分，所以我再来的剧情我们就期待看下去吧。那我如果喜欢这次影片的话，在下方点个喜欢，如果想跟踪我们影片动态点个订阅，那如果想要跟我们讲的话或跟魔六哥的话讲话的话呢，可以在下面留言哦，或到魔六哥留言。那我们就下一集再见了， See you next time， 拜拜。